Hello， 我是雨晴，今天要用上周 Zara 的新单品来穿出五天五种 look。一开始是黑色的短版背心，那我下半身搭了一条今年春天买的 Uniqlo 灰色宽裤。这件背心它是做削肩的款式，然后带有一点俏皮感，就没有像一般 V 领的西装背心正式感这么的重，觉得它很适合做外出简约的休闲穿搭。那我自己的穿搭公式一样，就是上半身会尽量穿合身一点的，裤子就会拿像这样子微微宽松的来做搭配。因为我本身的个子不高，所以我也不会选择太宽松的，因为这样会让我的整体比例看起来很矮。那这一件上衣我觉得有一个很烦人的地方，就是它还做了这个挂衣带，我真的不懂为什么。因为它不是容易变形的材质，加上它又不是平口的，时不时这两条就会跑出来，然后就可以看到我一直在调整它们，之后我一定会把它们给剪掉。第二件是微辣的平口背心，那我先单穿之后再来一个比较不辣的搭配。像露出肌肤比较多的上衣啊，在日常我就会倾向搭配长裤，整体看起来比较 balance 一点。配件戴了造型的珍珠项链和耳环，穿得越简单的时候啊，就要靠饰品来带出层次感。这件平口上衣前面有做抓皱的设计，我觉得还蛮自然的，但穿的时候我发现它会有点微微的往下滑，所以建议大家里面穿个平口背心，或者是做好防护措施，或是里面可以再加一件白 T， 这也是我很爱的叠穿小技巧，同时还可以遮肉。那我觉得这样子穿也是很有时尚感，像韩国就很喜欢这样子叠穿的搭配。那我包包从刚才到这一套都是背腋下包，我很喜欢这样子整体有一种慵懒的感觉。另外我要说这个包从冬天配到夏天它真的非常的实搭。第三套是这件气质的针织镂空背心，日常的时候我就会用牛仔裤来搭配它，也是很休闲时尚的。在夏天的时候棒球帽是个很必要的配件，它可以拿来遮阳，或是你懒得整理头发的时候可以把它拿来当造型做搭配。衣服中间的扣子这边呢，它是做镂空的，不好意思露太多，就和我一样穿着肤色的平口背心就 OK， 颜色非常的搭，然后也不会很突兀。包包是我近期的新欢波士顿包，那它除了手提之外啊，它还可以做斜背，当我背上身后觉得怎么比手提还要更适合我这套的穿搭。我自己蛮喜欢它偏粗的背带，背上去后个性又很休闲，反而手提的时候我觉得比较有点复古的风格。再来就是我爱的白洋装，单看它好像就只能穿得很正式，但其实我可以把它搭得很日常。我要拿 Look One 的背心来当做上衣，那黑白色是绝对很安全的配色，上衣和配件都是黑色的，那它在全身的占比刚刚好，不会有头重脚轻的这些困扰，这样搭是不是就很 clean fit， 所以不一定要在正式的场合才能穿上这一件白洋装。洋装的后面有做小开叉，让我的背后看起来很有造型。那我穿上的这一双夹脚凉拖鞋，整体看起来就是比较随性一点。最后一套我要继续穿着这一件白洋装来延伸出不一样的穿搭，那我要换一件大家平常都会有的衬衫来做一点休闲的搭配。它不管是配球鞋啊或者是凉鞋都可以驾驭的非常好。然后上一次我有提到这一件它可以收紧我的假胯宽，让我非常的满意，但是我穿了几次发现有一些角度啊可能会让小腹有一点明显，自己会用穿衣服的搭配或者是抓皱来遮一下我的小肚子，所以给大家参考咯。以上就是我所做的五种不一样的穿搭，有一些还是会利用单品来做重复搭配，希望你们会喜欢咯。那我们下一次见，拜拜。